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 Mero 特派记者 Frank。今天 Frank 来到嘉义呢，这边其实嘉义真的是一个步调也算很慢的一个城市。那现在易峰所在的位置呢 ，Frank 所在的位置就是嘉义市的阿里山铁道文化园区。那这边有一个沐浴生活节，它的展出的时间是从2月初一直到2月底。那其实这边我们来走一走。这边有以前的一个动力室，那它应该里面这一栋建筑应该也有超过100年的历史了，也算是一个古迹。那后面一个生活村的一个概念，然后里面都是偏日式的建筑物。走，我们过去那边，你看这边其实阿里山铁路在嘉义市也超过100年的历史，所以这边处处在市区里面处处都会有一些比较。爸爸在录节目，好吗？有一些铁道的意象。你看，其实这边真的可以让假日带小朋友来走一走，然后来感受一下整个林道铁路的一个概况，让小朋友了解一下台湾的铁路是很早期就已经开始在发展，好不好？我们过去那边看一下。太黄太小了。嘿，嗨，大家好 ，Frank 现在来到就是刚刚跟各位介绍的阿里山森林铁道园区，在我身后呢，这个转运台呢，它就是在帮助火车头去转向的。那其实跟彰化我们在地彰化扇形车库，对，扇形车库其实应该是同样的一个作用。那其实这边很多这种车啊、火车头还有车厢，其实早期这边都是可以开往。这个我们所谓的阿里山，那目前据工作人员表示说，未来有可能修复，包括在山上那一段会修复到好，以后可能从阿里山从嘉义市就可以过去到阿里山了。不过因为台湾真的太多台风跟天灾了，修复了又崩塌，其实是蛮可惜的。不过我们期待有那么一天。那这个地方其实看到很多的车厢跟火车头，其实都相当的一个。舒服的一个环境，然后可以来这边走一走，然后看一看。那假日的时候，其实住在中部的朋友，一日游嘉义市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这边是嘉义市的阿里山森林铁道园区，我们继续走下去。这么短？这里是嘉义市的森林之歌，在早上我们去的阿里山森林铁道，对，后面而已，其实也还不错，还蛮好拍的。那我觉得这里，因为今天天气的关系是阴天，不过我觉得如果天气好的话，在傍晚的时候要很小心哦，傍晚要讲好，不然刚刚有某人讲的傍晚啊。你看这里很好取景，然后如果是夕阳，傍晚不是傍晚，是夕阳，傍晚。斜射光射进来，我觉得应该拍起来不错。地方有空也可以来走走。